Hello，今天试一下用洗衣机洗这些玩具，跟用洗碗机洗玩具有什么区别？看看会不会搅烂它。这个电子产品的东西，我就就是有带电子产品的东西啊，我就先不放下去，因为毕竟这些电子产品我怕洗烂它。这种还可以洗。你看这种带电子产品的那些，我就不再洗了，先拎出来。像这种，就是放在洗衣机里面洗出来的效果，跟在洗碗机洗出来的效果有什么不一样？看一下这个洗之前是怎么样的，这个效果看一看啊，好像在这里看不出什么效果，但是我这里摸上去还是看到灰尘的，因为这种布的肯定要洗啊，布的肯定要洗，因为我的拿我一个朋友的一些玩具来用。我看对比一下洗衣机跟洗碗机洗出来的有啥不一样？来，带进去看一下。我已经塞得差不多满了，好，先这样啊，然后放洗衣液，放一些洗衣液，洗衣液，放一点，这样消毒液，不用放消毒液，因为小孩子等下拿来舔它都是会有问题。好 ，OK， 那我们就来个怎样呢？快速吧，快一点。OK， 好，开始了已经。看一下这个效果，哇，还是挺大声的哦，那声音。不知道到时候弄出来的效果会怎么样，到时候再看。现在我们去试一下洗碗机。啊，现在试一试洗碗机，这个就是洗碗机啊，看洗碗机洗出来的效果是怎么样啊？好，最终的效果就是这样。看，喂，我顺便把我这个奶锅瓶拿，你看多脏，也一起洗上去吧。下洗衣粉。见证。洗衣机洗完了，看一看效果如何。其实看一下，其实那灰尘已经洗干净了。你看，大家可能在怎么说呢？在镜头上面看不出那个效果，其实还是挺干净的，还好吧，还行，没有搅烂它。没有搅烂，灰尘已经洗掉了，里面的灰尘都挺干净。其实用洗衣机洗还是挺干净的。开出来洗衣机的那个结果怎么样？先看看，我靠，还是挺干净的。
我感觉，你看，哇，因为有一点水，我感觉是比洗衣机洗的干净。看一看，大家。是，应该是比洗衣机洗的干净。你看每一个都是挺光亮的，摄像机镜头不行，所以大家可能看不到。总体来说，真的是洗碗机洗的比这个洗衣机干净的，我个人觉得。你看每一个都亮光光，上面有一些水是因为洗碗机是水是往下面冲下去的，它不会去脱水的，因为它是洗碗的嘛，所以有一些水它是，假如是这样放的话，它的一些水会停留在这里，它会清不掉的。